这个就是要牵涉到说我们的病程哈。咖啡哈，在你刚开始风寒型的咳嗽的时候，因为即使是风寒型咳嗽，因为病程的不同，刚开始是风寒，它会遇久会化热啊，所以我们看刚开始可能你是白痰，然后慢慢就会变成黄痰。那咖啡在你是白痰的时候，它是有一点点的效果哦，是哦，因为咖啡本身它里面有个黄嘌呤它也叫做 Lecithin 那它是一个我们一个气管扩张剂，叫做 Aminophylline 的一个衍生物，所以你喝下去呢，而且我们喝咖啡大部分也是喝热热的吧，那你喝热热的时候，它也是有一个扩张气管的作用。那所以因为扩张气管呢，你的痰就比较容易清得出来。风寒的咳嗽，只要它已经有预热了，就是已经身体已经有发炎的症状，这个时候就不能再喝咖啡。那风热咳嗽那就更不用讲，那风燥咳嗽也是不行所以只能在风寒咳嗽的初期的阶段，可能有一点点的效果，那后面可能就不建议。所以也不能喝冰冷的水咯。完全不行，不管是风热还是风燥都不行，因为咳嗽本身它就是我们气管有分泌物，必须要把它排出来。即使是风燥的咳嗽，它也不是没有分泌物，它只是因为气管整个很干燥，很多分泌物在比较深的地方，所以你如果说吃了这种冰凉的饮品或者是食材的话，那你整个气管就会收缩，那收缩痰就不容易排出来，酝酿成肺炎。所以是不是最后要提醒观众朋友有一些注意的事项？对我们如果说咳嗽的患者，最重要第一个一定要睡眠一定要充足，因为咳嗽刚才讲了，不管你是风寒久了也是会化热就是说它都是有一个发炎的一个前提在那边。睡眠不足一定会火气大，那火气大就是会助长发炎，所以这个时候呢，睡眠非常的重要那另外就是说饮食饮食我们刚刚讲过只要是你必须要知道你现在是什么样的咳嗽。你如果是风寒的话，你就不能再去吃那些寒凉的食品。那如果说你是风热或者是风寒久已经预热了，已经化成热，这个时候一些比较燥的食品就不能吃那如果是风燥的，那就更不用讲了，一些干燥的，像饼干像烘焙类的这些都不能吃像燥咳的话，烘焙食品辛辣的这些都不能吃。那很多人现在的人常常，比如说早餐他可能就买一个三明治，那三明治里面可能就有肉松那这个就是干燥的东西那三明治的这个面包也是经过稍微烤那或者是你去吃什么烧饼、油条那上面就是很干燥所以说。在吃的时候就是要稍微小心一点那如果是那种比较燥咳，你有时候可以泡一点胖大海或是罗汉果来当饮品来帮忙就是滋润我们的这个气管那还有一个就是要保护我们的喉咙因为喉咙就是我们的气道的一个出口。那如果说常常需要讲话很多的话常常会得不到适当的休息，你的咳嗽可能就会加重。所以说，如果有咳嗽的话，尽量就是少讲话，那尽量当然不然如果说得不到休息，有时候会变成慢性化慢性的气管炎或是慢性的喉咙炎那这个就是因为你没有好好的保护的关系所以说也是要常常喝水那我是建议大家尽量喝热的水，因为热的水一喝下去呢，我们的气管呢就稍微会放松，那我们的这些分泌物就比较能够排出来。